如我们之前所预期哈，就是这个系列赛呢，快船别看说乔治不在啊，但仗的还是我们这个阵容深度。太阳队哈，虽然说这个几个核心都在，但我们的深度哈真的是不行。我们看到在这个首战对快船，太阳的替补哈几乎没怎么得分，但是你反观一下这个快船替补哈，得分方面就非常给力啊。虽说此时这个太阳队战快船哈，它的核心是在这儿，核心打的也比较长啊，但是可能以后还会继续往这个方向去走的。因为你这个阵容深度你上不去哈，不可能是一朝一夕就上去的，你也不可能哈随时引进什么人来，你死后的话还要靠你这个先发实力的。目前预计这个乔治在首轮不会回来了，对这个太阳队此后呢也会打一针强心剂的。啊，如果是如之前预测哈，说乔治只缺席这个系列赛前1-2场的话，太阳队是十分危险的。你此后啊更应该坚定发挥哈太阳核心的实力，拿出那种哈像当年在签的季后赛啊，哈登和阿杜两个人哈打完全场啊不歇那种状态上，才可能会赢下快船的啊，不能这个轻视快船实力。因为毕竟说他们在这个季初就被定义为哈是联盟第一阵容深度的球队的，就需要说在第一轮将这个太阳核心的这种使用哈发挥到极致啊，因为毕竟说这个太阳队打季后赛，如果以后可以深入的话，那么从头至尾看的话呢，快船应该是说哈，他碰到了所有对手之内阵容深度哈最深的一支队啊，没有之一的啊。那么因此时呢，在首轮啊就会让这个太阳队上超频发挥的啊，这个是他们必须要承受的一个局面哈。